车会说一下，这体重高我是骑了，我家这里的。 我都是干学嘞，你说人家哈对了，你说人家哈，你说人家对，你说人家哈了。 人家哈了，你说人家哈那些那地了，啊，到咩地到啊？人家说到我这年叫我快点到的，人家哈到了。好了，叫他莫再个人到了，车开叫东菜。